有一天，哎，我阿嬤，听讲你阿嬤胖的，去救阿嬤，我来。Thank you。快时间。喂我。出事！我的！哦。阿嬤。哼，你阿嬤伫我这。阿嬤伫我。干嘛搞出来？什么？夭寿啊！阿弥陀佛，听普度众生不要乱做傻事。我阿嬤很厉害。光头万岁！万岁！把阿嬤交出来！吹爆阿嬤6 12月24日中正戏院503厅磅礴上映，定位在线0204等你哦。